天这个沙尘啊，实在太严重了，风太大了，我的食物水全部吃完了，电也没有了，我在煮饭，煮点饭吃呀。昨天住在这里，里面还挺不错的，如果搭帐篷搭在外面的话，今天那就完蛋了。幸亏我昨天的选择正确的。这沙尘刮起来真的有点讨厌，而且这个全部都是逆风啊！好了，我先吃完饭再考虑走不走啊。你看这个风沙外面多大，我把这个数了一个，吃饭了。哎呀，把门给它关上，吃饭了。外面现在刮的沙尘越来越大了。我现在这个身体啊，灰头土脸的，都是沙子。吃完饭再考虑要不要走啊。留到这里没有食物了，也没有水，水的话有是有，但是做饭的话不够啊。今天在这个房间睡了一个下午啊，现在已经6点钟了。睡得我热醒了，看一下外面，你看这个有多厚啊！这个沙，全部是风吹过来的。今天走不了了，我等了6个小时多了，7个小时了。没有停的意思啊，逆风走不了。只能再住1天了，今天晚上饿肚子。这咋走啊？这个天气啊！被困在这个济南站已经被困了1天了，一直睡在帐篷里面，现在才醒来的。我现在感觉好想去洗个澡啊，好难受啊，因为这里比较闷热嘛，头发呀、衣服啊、身体上面全部都是沙子。这边的环境倒是挺不错的，大沙漠，灰蒙蒙的沙漠，有太阳的话看起来有点银白色的那种。沙山一座座。现在是晚上的7点40分了，风变小了。看一下这个风啊，能不能再小一些？再小一些，我就今天晚上骑一个晚上到阿拉尔市。我的水、食物还有电全部没有了，所以我必须要改路改出去。差不多了，这个风我感觉，如果再不走，等到明天的话，我的水不够了，电量也不够，再加上今天晚上的食物也没有了，就剩下一点米饭、一点腊肉了，但是也不够我吃1顿的那个米饭。好了，我现在打算去收东西了，然后看一下这个风能不能小一些。晚上穿越塔克拉玛干沙漠，前往阿拉尔市，出发。晚上的8点钟了。现在风稍微小一些，赶紧收东西。感觉今天好忙呀，我都不想拍这个视频了。这个身子全部是沙子，人嘛晒得乌漆嘛黑的，哎呀，好烫啊！出发了，希望今天能到阿拉尔吧。12团出发。等了1个下午了，这个风也是刮了1天1夜，终于小一些了。明天我有可能发不了视频啊，如果今天晚上连夜改路的话，
到阿拉尔也要凌晨的2点钟左右了，然后睡觉。有可能明天发不了视频了，骑一个晚上。像这种天气，要是没有风的话，骑起来很舒服。现在都已经下雨了，沙漠当中下雨比较难得。这个风把这个沙全部吹起来了，下雨了。哎呀，吃沙吃沙。这个天气下着雨，非常凉快，配。凉爽啊！趁着现在车辆少，下着雨多踩几脚。离阿拉尔市还有80公里好像。虽然没有大风，但是有这个沙尘啊。等一下把这个口罩给戴起来，要不然喉咙很难受的。这马路真漂亮，就像是画作里面的马路一样的干净整洁。哎呀，这货车有点多，骑起来老刺激了。这边终于没风了。这个树有一颗洞你看，生活的如此的坚强。哎呀，出去了一定要洗个热水澡。8点半了，刚刚用力踩单车踩了10几公里，10公里吧，应该半个小时其实这里如果风不大的话，骑自行车太阳不晒是很爽的。有个洞，神奇吧？非常神奇继续走洗个眼睛。哎呀，舒服这个水全部把它喝完。今天我打算就骑出这个沙漠了。晚上的9点10分，太阳终于露出来了。因为晚上这个太阳特别的鲜红嘛，连沙尘都遮不住。哇，这个太阳越晚越圆，越鲜红，黄色的吧，准确来说是。货车挺多真漂亮。
下面骑，哇，这里能不能下？这么陡的，哎呀，陷进去了！哎呀，我的妈！哎呀，现在鞋子上面都是沙子，走。哇！太酸爽了！天黑了。 再怎么样，今天没有骑出去，骑不出去，今天晚上就要饿肚子了。这晚上骑自行车真的是太凉快、太爽了。晚上的10点40分了，在这里沙山上休息一下，反正已经天黑了，喝点矿泉水。 晚上这里没有风了，休息个10分钟再骑。还有40几公里到下面有吃饭的，就是下面有个飞机场，还有一个12团。今天不到阿拉尔了，阿拉尔其实和12团很近的，就那么几公里，去休息一下。 刚刚在马路边上休息了一会儿，轮胎又没气了。哎呀，这里太容易扎胎了，你看，给它补一下吧，要不然没法走。哎，这货车太多了。 30几公里，加油！离我这里前面10公里有一个加气站，如果前面没有吃饭的，那只能继续往前面再骑20公里才有。我估计前面那10公里没有，看我的运气了。现在12点45分了，2点钟我估计吃饭的都关门了，加把油！我到前面的也喝点水，刚刚忘记喝水了。啊，太酸爽了，骑起来，沙漠。 不知道这里有没有饭店，也不知道那么晚了有没有开着。如果有吃饭的，我真的想开心的流泪，好像没有，就一个加油站。我这里好像有，我去看一下，好像有啊。这个是加油中国石化，我这里进去看一下。啊。 希望有吃，有吃的话我就不走了。哎呀，好像真的有！我的妈呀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呀，也是有吃的，烤肉啊！哎呀，今天烤肉是8块钱一串。给其他吃的有的吗？其他要么就是馕。炒菜有吗？炒菜没有了，这会儿大师傅就睡觉了。那就这个搞8串。 8串，你能吃完吗？可以的，可以吃得完。啤酒有吗？有。对吧？那啤酒。6、7、8，8串啊。啤酒有红乌苏、绿乌苏在这。红乌苏、绿乌苏。哎呀，西巴里
诶，没水。老板，这哪有水？等一会儿我给你弄水，好吧？稍等一会儿。好。哟，我看着你骑车子，我都没想到啥时候我自己骑车子出去转一圈。一直都没有这个勇气啊。今天晚上就喝点啤酒，吃点这个羊肉串啊，这个8串，我还点了一个馕。来到这个加油站已经是凌晨的1点多了。这个饭馆虽然是开着的，但是大师傅已经是下班了。这个只有烤肉和馕有吃的，其他什么的都没有了。对付几口我就继续出发了。这个没法吃，全部都是沙子。这个现在是凌晨的1点多了，刚刚吃了几串羊肉串，都是沙子，而且羊肉串上面有那个毛发，我都没啥胃口了。现在已经肚子吧已经填饱了。哎呀，本来想在这里过一夜的，明天再吃个饭，但是我现在打算走了。前面就是一个收费站了，它这个公路好像是对汽车是收费的，离12团还有10公里左右吧，10几公里，10多公里。想不到这里也有吃饭的，我看一下前面有没有饭馆，再找一下吃一下。其实我没有吃饱。哎呀，阿拉收费站，这马路上都是沙子，自行车不收费的，哈哈，那么晚了还有人。哎呀，出去！刚刚在那吃烧烤、烤肉的地方没法拍视频，所以就没有拍。你们知道为什么没法拍吗？因为好多当地人他们喝酒嘛，说的是当地语言，所以说当地语言是不能在视频中特别多的出现的，特别明显的出现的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在视频当中没有和当地人特别多的去交流吗？其实在路上也有交流，只不过呢我没有拍下来而已，或者说拍下来没有发布而已，因为是不能在视频当中出现的。还有好多人让我说去拍当地人啊，录啊，唉，只能说大家不了解的东西太多了。只有和当地人说普通话，你跟他讲普通话，这样是可以的。还有呢，就是翻译出来好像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我不太接触这些东西，所以很少去发布到视频当中。啊，我去前面找个露营地就过夜了。这里好像马路边找到一个废弃的基站，这边是一个信号塔基站，废弃的。自行车往这推过来，哎呀，就这里，这个废弃的基站，这里面门是开着的，没有锁。你看，这里面是没有电的，但是它这里有一个这个空调，这里都是没电的。你看这个电线全部已经拆掉了，我就不搭在里面了，搭在里面不太好，我怕有一些麻烦吧，就搭在这后面就行了，就搭这里，这里有一块水泥地，反正晚上这边风也不大嘛。好在吃了几口的羊肉，但是肚子还是挺饿的。哎呀，有商店的话，买点泡面吃一下也不错。唉，可惜这里没有啊，台阶有点高。这个
电都已经拆掉了。今天晚上就去这里吧。哎呀，赶紧打帐篷！凌晨的2点钟了，今天没有办法啊，不想在那个地方待着了。凌晨的2点半，今天就在这个废弃的基站搭个帐篷。明天的话，这边可以躲个太阳。你看这个线全部拆掉了已经，不知道为啥废弃了。这旁边呢都是杂草丛生的，外面还是有点风的。这里有一棵好大好大的树。好了，进帐篷了，明天再去出发。进帐篷了，晚上这边的天气很凉快。这里离阿拉市呢20公里，离12团呢是17公里左右。明天前往12团去那边取快递啊，我的快递绝大多数都已经到了。今天稍微有点狼狈啊，但是实在是没有办法，水还有食物、电都不多了，所以我没有在那里住着。如果有水、有食物、有电的话，就在那里待着也可以。再加上那里的信号还差，所以说待在那里根本就没有必要。如果实在是不行的话，那里刮大风的话，那也走不了，没有办法。但是风停了，就连夜的来到了这里。明天起床，然后去开个旅店，洗个澡。我这全部的沙子都是头发里面、衣服、身体。今天不知道哪来的那么多的力气，出来的时候就吃了昨天剩下的那几口米饭啊，可能就是心里想着到这里吧，才会有使不完的力气吧。加上呢，这一路呢都是平整的路。好了，明天一定要去吃顿好的。这几天我感觉我这个身体啊都瘦了好多了。好了，我们明天再见吧，晚安了。朋友们。